市长所作所为不符合社会的期待，脱序，我想这丢的是所有基隆人的脸。到立法院参加院会，内政部长林佑昌有备而来，针对基隆市东岸广场争议，市长谢国梁质疑他任内没登记产权移转，火大开呛。在我的任内哦，因为这个厂商他都在合法的经营的期限之内，啊，这个契约并没有届满。第二个是他依照我们5年加3年加2年。的这样子的契约的这个设计，它其实后续还有2年的优先预约权。双方因为产权移转问题杠上，前市府发言人更直指谢市府应该先搞定产权，再重新招商。结果谢国梁没选择那么做，而是派人夜闯商场，而且还是他在背后指挥。谢市长亲自主持过2次的应变会应跟沙盘的推演。那也在这个会议上面去指示警察进行行政的一个配合。大家都知道林佑昌的说法一变再变，他就是怕 OT 弊案被侦办，所以才转移焦点。东岸商场争议剪不断理还乱，除了和前基隆市府争议，内政议题也让林佑昌头大。台中市府将标售123笔底价超过200亿的土地，恐怕带动台中市地价和房价双涨。他向卢市府喊话：台中市又是房价负担第三高的一个城市，所以把底价定这么高，会质疑说是不是地方政府在这个带动地价的一个上涨。那我觉得这样子是不好的。我们均依全国的法定程序，我们办理公开标售，标售之后呢，我们的就是要偿还我们台中市政府地震局向银行的借款，如果有盈余的话，大家请放心，这是市民的资产。强调会照顾市民权益，中市府标售从化区内底废地，看起来势在必行。经济新闻综合报道。立刻下载经济新闻 App， 一手掌握新闻时事，尽善尽美，尽好新闻。